过敏也是祛湿。有没有人到了春天就过敏了？春天的就过敏有吗？那个叫花粉，又叫花粉热 （hay fever）， 那个春天过敏。有没有冬天过敏的？冬天才开始过有。那个一般来说啊，春天的时候会过敏的，这个是身体比较偏寒湿的人。在《红楼梦》里面就是林黛玉。冬天会过敏的那个是身体偏湿热，像薛宝钗这种体质的哈，它就会这样。那过敏哈是这样，祛湿，或者是有些是祛湿跟寒，就是春天过敏比较严重，秋冬过敏比较严重的就是祛热跟湿。无论如何要祛湿哈。留下888，看置顶评论，加我免费领取林大栋中医博士360个养生配方。